大家好，我是彩云飘飘，我现在是在福建和江西交界的邵武云灵山服务区。我们是从那个厦门高速一路开过来的，正好在这个服务区给休息一下。刚刚我在车上休息的时候啊，就听到那个服务区不远处呢有火车驶过的声音。我过去看了一下，那个火车离这个服务区啊特别的近。大家都知道我喜欢拍火车嘛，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下那边的火车。看看火车轨道就在那个边上，是不是非常的近啊？看，就在那儿。我以前拍火车呢是在那个高架上拍的比较多，但是这个方位、这个距离拍火车的话还是第一次，而且还是在服务区拍哦。哇，听听这个声音，哇，来了一列火车。哇，这个声音，这前面火车头好长啊！它是那种罐装的，看到没有？是从那个福建往江西方向过去的。因为正好那边的话是有树给遮挡住了，所以的话我们是看不到它什么时候会过来，但是远远就可以听到那个它的汽笛声了。是一列货车。前方这一片呢，属于武夷山脉。我现在看火车的这个地方是叫云灵山服务区，旁边这条高速是福建的 S10灵光高速，宁德到光泽的。再往前不远处就要到福建和江西两省交界的地方了。看到了吗？火车轨道就是在服务区的边上，也是紧挨着高速公路。哇，听这个声音！又一列火车驶过来了。哦，又是货车。我们刚刚之前看到的两列也是货车。这条线上是不是专门的货车线啊？到现在我没有看到客车哎。我刚刚看了一下，它这条线呢是阴厦线，鹰潭到厦门的。我估计这个上面应该就是货车的线路。哇，看看这个货车多长啊！大家数一下有多少节呢？这个货车行驶在这个山边，感觉是不一样的。我们那个都是在市区看的，感觉这个就是在那个树林里面看一样，森林里看一样。这又是一列货车。我查阅了一下，鹰厦铁路是一条连接江西省和福建省的国家铁路，我国东南沿海重要的铁路干线，是福建省第一条干线铁路，第一条出省铁路通道，也是继成渝铁路后第二条开工建设的干线铁路，于1955年正式开工，1958年通车运营。在1986年的时候改造电气化工程，1993年鹰厦电气化铁路全线开通，这也是江西境内第一条电气化铁路。这条铁路穿梭于赣闽崇山峻岭之间，河川峡谷之中，北起鹰潭站，南至厦门站，全长有705公里。哇，听听汽笛声，火车又驶过来了。哇，这列又是货车，一共是有2节车头。它那个车厢里面装的是集装箱。哦，看了几列火车，它都是货车比较多，为什么没有客车啊？哇，看看这个货车多长，大家数一下有多少节呢？